皮鞋抓住了这匹倒霉的班主任以后，果然没有对经过的其他斑马下手。皮鞋的拿手绝活就是高位截肢手术，然后附赠一次水疗服务。随着时代的发展和社会的需求，皮鞋也进修了整容手术。现在过来的这只皮鞋就想拿班主任练练手。班主任此时害怕极了，他只想回家找妈妈。皮鞋一口咬住班主任的嘴巴，但是由于学艺不精，被班主任挣脱了。但是前方又来一只想要安排整形手术的皮鞋，不知道这只皮鞋的手艺怎么样，千万别像同伴那样半罐水出来响叮当。只见皮鞋咬住班主任的嘴巴，就是一套死亡翻滚，这真是一点都不含糊。